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刚才突然咳嗽厉害。哦，我看到那个智能飞行物啊，在陆地上突然往海边了，好像往海边沉啊，就这样。从刚才我说的，好像有点像，哇，这样斜着往海面降啊。这样的话，实际上在陆地上那个它下降的过程中，还是有气流下来的，压过来的啊。你说，哦，我知道了，刚才突然有气流下来，我知道了，刚才突然有气流下来。突然气流下来，哦，突然有气流下来，然后它，为什么往海上去呢？我们再看看啊，可能看到什么的信息吧？为什么到海上去呢？好像没讲为什么到海上去，但这个时候看到那个马斯克的脸啊，看到马斯克的脸啊，可能是有一种可能性，马斯克这段时间还抢着要发射什么之类的啊，所以呢，那个也许啊给他留了一个通道啊，因为后面想发也发不了了嘛，好像那个。他那个马斯克发射卫星呢，他的通道就是在加州海边上啊，这边加州海边也会发，所以呢，他就提前降下来，让他给他一条活路啊，让他那个先发了出去再走。后面穹顶一建以后，就不一定有那么多好事留给他了，所以还给他留了一下，他头低下来，人家发射路可以从上面他还可以走啊。如果说还在走的话，有可能。挡了他的路，有可能是这个然后这里边就是突然就是往下的时候有个气流往下压的就突然咳嗽了，咳嗽咳得很厉害啊，好像是告诉这个是。